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二段。Malala grew up in a beautiful city in northern Pakistan. 好，我们看这个句子。好，接下来呢，开始要来介绍了我们这一个课文里面的女主角马拉拉她的成长的背景。好，她说呢 Malala grew up。 好，我们看看这个动词，这个动词呢原本呢它是源自于 grow 这个动词。那 grow 这个字呢以前我们学过啊，例如说农夫种稻米的种植也是 grow， 它这边呢当作成长的意思。那成长或者是种植呢，要提醒同学的是它的动词三态是属于不规则变化。好，英文念成 growGrew, grown。 好，这边要特别注意到它动词变化不一样的地方。好，那这个 grew up 呢指的就是长大成长的意思。好，那 grew up 这个字呢 Andy 在这边呢要帮各位呢补充另外一个字，这个字呢就是 grown up。 那特别注意到哦，做 grown up 表示他已经长大成年了，他长到了一个法定的年龄或者是社会上所认可的一个标准的时候，你是不是就变成一个成年人了呢？好，所以呢 grown up 指的就是成年人，特别在提醒同学他的这个字要用过去分词 grown 再加上 up， 中间记住要有个 hyphen， 两个字合起来加上一个 hyphen， 中文就翻译成成年人。好，所以他说呢马拉拉呢他在长，他在什么地方成长的呢？ Grew up in a beautiful city， 他呢在一个非常美丽的城市长大的。好，这个城市在什么地方呢？ In northern Pakistan。 Northern 指的就是北部，就是北巴基斯坦的北部。Unfortunately, this region was under Taliban rule from 2007 to 2009。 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句子，一开始给了我们一个副词，就是 unfortunately。 好，那 unfortunately 呢它是一个副词，通常放在句子最前面的都是要放副词修饰后面整个句子。那这个字其实就是从它的最基本的形容词就是 fortunate， 那 fortunate 原本的意思就是幸运的，在前面再加上一个字首 un 就变成否定不幸的，后面再加上 ly 就变成它的副词，放在句首修饰后面整个句子。好，所以呢很不幸的 this region， 好， region 这个字我们来复习一次，它的意思就是地区或者是地带。好，还有一个也是我们比较常见的那个就是 area， 还有另外一个字同学顺便可以的话也可以顺便记一下，那个就是 zone。好，所以呢很不幸的呢 this region 这个地区呢 was under Taliban rule。 好，那它是呢被塔利班所统治的。好，那这边有一个 under， be under someone's rule 表示呢在什么人的统治之下， be 动词后面搭配介系词 under。 那 rule 这个字呢它本身可除了可以当作动词之外也可以当作名词，在这边是当作名词也是统治的意思。好，所以呢这个区域呢它是被塔利班所统治。好，它不是从以前到现在，是从2007到2009年。接下来 the girls there were forbidden to go to school and over 100 girls schools were blown up。 好，我们看这个句子，他说呢 the girls there， 好，这个 there 指的就是巴基斯坦北部，就是马拉拉所成长的这个都市，那里的女孩子呢 were forbidden to go to school。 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字，这个字呢念成 forbid。 好，那 forbid 这个字呢指的是 禁止不允许的意思。那它的动词三态各位看到吗？ forbid, forbade, forbidden。 好，那这个 forbidden 呢这个字它除了可以 forbid 它的过去式可以用所谓的 forbade 之外呢，它的过去分词有两个种，一个是 forbade， 一个是 forbidden。 OK， 好，那这边用的是 forbidden， 指的是被动语态被禁止。所以呢他说呢那边的女孩子呢 were forbidden， 好，某人被禁止去做这件事。好，他被禁止去做什么事情呢？去上学， go to school， 也就是说女孩子呢在这边是不可以上学的。And over 100 girls' schools were blown up. 而且呢 over 在这边指的是超过的意思，有超过100所女子学校
girls' schools 指的就是女校的意思 were blown up。 好，那我们看一下，好， blown up 的 blown 呢，这个字的原型动词呢就是 blow， 那 blow 这个字的过去式是 blew， 过去分词是 blown。 那这边呢 blown up 看得出来前面有一个 be 动词，所以表示它是一个被动语态。那这个 blow up 的原本的意思就是所谓的炸毁的意思。好， blow up 呢可以当作炸毁，那这边用的是被动语态，也就是说呢，塔利班呢，因为他们禁止女孩子去上学，所以他们就把全部所有的女孩子超过100所女子学校呢全部都给炸毁了。好，所以这边用的是被动语态，因为前面的主词呢是女子学校，女子学校是被炸毁的。好，接下来 Malala was one of the few girls to continue her education。 好，他说呢 Malala was one of 就是其中一个 few， 这边特别注意到我们刚才有讲到所谓的 a few， 对不对？ a few 指的是一些，但是呢 few 特别注意到，如果把 a 给省略掉了之后，它的意思呢就是少数，就是很少，几乎没有的意思，可以把它视为是一个否定的词类来看。好，所以他说呢 one of the few girls 就是很少数的女孩子当中的其中一个，马拉拉是其中少数一些女孩子可以去读书里面的其中一个。好，这些很少数的女孩子可以做什么事情呢？后面有一个不定词片语 to continue her education， 可以呢去继续呢他们的他的教育。那 continue 我们知道呢它的意思就是持续的意思，他们呢可以持续呢他们的 education 教育。接下来 her father a school principal urged her to keep studying even though many Pakistani women got married in their teens and had great difficulty attending school。 好，我们看这一句， her father 他的父亲 a school principal。 好，这边呢要提醒同学的是他的标点符号，当我们在一个名词的后面，如果呢我们加上两个标点符号，这两个标点符号放了另外一个片语的话，通常这边它就是表示一个修饰语，而这个修饰语呢就是用来修饰说明前面的名词，那这个在文法上面我们就给它称为所谓的同位语，地位相同的同位语。好，同位语就表示呢它的地位呢跟前面这个主词是一样的，所以它的父亲身份是什么呢？是 a school principal。 好，我们看一下这个字 principal 这个字呢，它的意思我们中文翻成校长。好，那这个字呢跟另外一个字很像，好，这个字呢就 principal， 那 principal 呢可以当做一个主义或者什么样的真谛。好，各位要注意看它的拼法是不一样的，一个是 al 一个是 le， 好，这两个是不一样的。好，所以呢他的父亲呢是一位学校的校长， urged her to keep studying。 好，这边有个片语叫做 urge 某人 to do something。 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动词，这个动词呢念成 urge。 好，那 urge 的意思呢是催促，好，或者是力劝的意思。好，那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 urge 后面再加上一个人，再加上所谓的不定词，表示督促某人或劝某人去做什么事情，后面接的是一个不定词。好，所以他的父亲呢就是呢就催促他，好，督促他呢要去持续的读书， keep studying， 不可以放弃。好，尽管在这样子的条件之下，好， even though 这边呢指的就是即使的意思，即使呢很多的，好，这个 Pakistani 啊指的就是呢巴基斯坦的，它是一个形容词。好，虽然说呢有许多的巴基斯坦的女人呢 got married 结婚了，好，注意哦 get married， 好，你可以搭配这个动词 get， 在这边是用过去式。好，他说呢许多巴基斯坦的妇女呢她们在她们 in their teens，啊，注意哦，这个 teens 表示十几岁的意思。那我们知道呢，英文的数字会用到 teen， 就是从13 13 一直到19 19。那所以说呢 in their teens 或者是 in one's 某人的 teens 指的就是他在13岁到19岁的这一段期间。好，所以他说呢即使呢很多的巴基斯坦的妇女呢在他们十几岁的时候就结婚了，而且呢 had a
great difficulty attending school. 好，而且呢，他们很难有机会呢可以去读书。好，那这边呢有遇到一个非常常见到的一个片语啊，一个句型，同学不妨也把它记一下，就是 have difficulty。后面特别要注意到哦，遇到动词要加上动名词，表示做什么什么事情有困难，好，就很难去做什么什么事情的意思。好，那这个时候呢，这个 have difficulty 除了可以用 difficulty 之外呢，其实我们还可以用另外一个名词，那个名词呢就是 trouble。 那这边提醒同学的是， difficulty 跟 trouble 都是当作不可数的名词，那你还可以有另外一个名词，就是 problems。 那问题 problems 这个你就可以加 s 了。那遇到这样子的句型，好， difficulty trouble或者是 problem 时候，提醒同学是后面遇到动词，动词都要加上 ing。 好，这个是一个蛮常见的句型，同学不妨把它记起来。好，所以他说呢，这些巴基斯坦的妇女呢，她们呢很难去读书，很难去就学。好，那这边有一个我们另外很常见的，我们说去上学除了可以用 go to school 之外，也可以用 attend 这个动词。 attend school 跟 go to school 的意思呢是一样的，就是去上学受教育的意思。好，接下来他说， Malala believed that no one could take away others' right to education。 好， Malala 呢，他相信一件事。好，这边呢就是由 that 所引导的一个名词子句，在这边当作及物动词 believe 的受词。好，所以 Malala 相信一件事，这件事情是什么呢？ No one 就是没有任何一个人could take away， 好，那这 take away 就是拿走的意思，抢走或者是拿走，中英文就念成 take away。 好，没有任何人呢可以呢拿走呢任何其他人的，好，注意哦，这边有一个一撇，对不对？一撇表示一个所有格， others 就是 other people's， 就是其他人们的权利。好， right 在这个地方，好，它这个字其实我们蛮常见的，形容词可以当作右边，也可以当作对的，例如说 you are right， 好，你是对的。它也可以当作向右边，或者是马上 right away。 好，在这边呢它可以当作权利，好，特别注意到的，在这边指的是权利。好，所以呢马拉拉相信没有任何人可以呢抢走其他人的权利。好，那这边要提醒同学咯，做什么事情的权利的那个的，那个介系词要用 to， 所以在这边的 to 它是一个介系词，不是不定词。怎么去判断呢？因为我们知道这 education 它是个名词，对不对？所以呢名词前面放的是介系词而不是不定词，不定词是放在动词的前面。好，这两者要同学要特别注意到， to 本身它有两个词类，一个当作介系词，一个当作不定词。接下来我们看下一句， She thus became an advocate of equal rights for female students。 好，他说呢因此，我们看一下这个字念成 thus， thus 的意思当作一个副词是如此，如此一来的意思。好，他呢如此一来呢就变成了一个advocate。 好，我们看一下 advocate 这个字。好， advocate 这个字呢可以当作名词，叫做提倡者或者是拥护者。好，它当作动词呢是拥护提倡的意思。那要提醒同学的是，这个 advocate 好，当作动词的时候你要念成 advocate。 好，要这个 a 要发成 a 的音。当它当作名词提倡者或者是拥护者的时候，你要念成 advocate， 好，这个 a 就要念成 a 的音。好，这边呢提醒一下同学。好，所以呢它就变成了一个拥护者。什么的拥护者呢？好，就是呢你要同等的权利， equal。 好， equal 这个字来我们来复习一下， equal 呢这个字呢它的意思就是平等的，相等的，或者是能胜任的。好，这个字当作形容词的时候就是平等的。好，所以呢男女应该要平等，对不对？所以呢他们应该要有平等的权利。哪一方面的权利呢？ For female students， 给这些女性的学生，他们应该要有同等上学的权利的拥护者。 OK，
好，接下来 ，In 2009, she started writing blogs for the BBC about a life in a society controlled by the Taliban. 好，我们看这一句。好，在2009年 ，she started writing. 好，她开始做这件事。好，那 started writing 指的就是开始写 blogs 啊 ，blogs 呢就是部落格。好，那在这边呢，一定要提醒同学的是，这个 start 开始做某一件事情，你可以用不动词加 ing， 你也可以用不定词，这两个意思都是一样的啊。你所以说这边的 start writing， 你也可以把它写成 started to write。2009年，马拉拉呢开始写部落格，帮什么单位写部落格呢？帮 BBC 写部落格。他写作的内容是关于生活，好，在什么地方的生活呢 ？In a society， 在一个社会里头的生活。那这个生活呢，好，这边呢省略掉了两个字 ，which was controlled， 好，它是被控制的。好，那 control 这个字，它的意思中文翻成控制，被谁控制呢？被塔利班所控制的社会的生活。好，最后一句他说 ，although this annoyed Taliban leaders， she continued speaking out about girls' education rights。好，我们看这一句。Although 就是尽管的意思，尽管呢这一件事 ，this 这件事情指的是哪一件事情呢？就是呢这个马拉拉帮 BBC 写关于这个被塔利班控制的这个社会的生活这件事。Annoyed， 好，我们看一下 annoyed 这个字 ，annoyed 这个字呢就是惹恼，使什么什么人生气的意思。好，这件事情呢让塔利班的这些领导者呢感到非常的生气，好，那惹怒了他们。尽管如此，好，这边是一个条件句，对不对 ？She continued， 好，她持续去做这件事。好，那跟刚才的 start 一样，我们说呢 continue 呢这个动词呢，它跟刚才讲到的 start 一样，它后面呢遇到动词可以接动名词，你也可以接不定词，它两者的意思呢都是一样的，在这边呢也是提醒同学 OK。 好，那这边呢 Andy 最后再做一个补充，这个 continue 我们知道它可以等于 go on， 对不对？但是 go on 后面呢，如果用 go on 的话，遇到动词特别要提醒同学哦，它后面就只能够接动名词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个 on 本身是一个介系词，对不对？所以介系词后面只能够接名词，所以遇到动词要把它接动名词。好，这个呢在这边是提醒同学的。好，所以呢他持续的呢去 speak out。 好， speak out 的意思就是为什么什么人发声，为什么什么人发言，我们英文就念成 speak out。 他呢为什么事情发生呢？就是关于女孩子们的教育的权利，受教权，英文就念成 educational rights。 OK， 好，所以第二段呢就讲到呢这个马拉拉她的生平，她的成长的一个背景，还有呢她所倡议的一些事情，为女生或为女性的受教权所努力的一个背景。那么我们这一段就讲解到这里。